吃完找个人去接吻。谁吃鸡爪都抢不过我，一口给网友吃啊！我们今天自己在家做一个火辣鸡爪。我们今天说话不能太大声了。我们先把这个酱倒进去，再把这个辣鸡爪放进去，把年糕跟鱼子福袋放进去。哎呦我！炖20分钟。2000 years later， 再把我拌好的这个面放进去。辣鸡爪成功。你们那里天气暖和了吗？这2天的成都春天来了，花都开了，春天就要吃一点让人心情好的。这个是火辣鸡爪，巨好吃，我跟你们说。今天我们的主任务就是多吃少说话。来一口面。年糕，我给你们表演一个一口消失术。真超级辣。太甜辣了。甜辣香，还有酱香，这个是糖蒜。千万不要跟我说话，糖蒜不丑。吃完找人去接吻，你们是那种吃了蒜，你非要逼你老公结婚吗？我说我不吃，他一定想吃。再来一个鸡爪爪。胳膊露腿了，你们看我吃，你们少吃一点。太饱了。好了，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结束了。这个辣鸡爪真的可好吃了，绝了。红菜到底是什么菜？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张茜茜啊。我们今天吃的是捞汁小海鲜，我们先给它放热，再快速做一个流汁宽粉，调个料汁儿，好香啊，窜香窜香的。麻酱是灵魂哦，我可喜欢吃它这里面带麻酱了，特别爆头。豆子、小分椒呢，它这个黏糊的感觉都没有，它真的是每一根菜上都裹着酱。煎蛋，把葱花给它放进去，大红老甜。你们爱不爱吃这种麻酱？老绝了，我跟你们说。
爽啊！好爽！这两个老鼠，吃过呀，那些名牌东西。哇哦！名牌还是老外的。我是名牌的主人。这个是鲍鱼，一口35。吃下这个豆芽，我判断豆芽好不好吃就是脆不脆，吃起来嘎吱嘎吱的。再来一口。真好吃呀，明牌派。你刚吃什么东西嘎吱嘎吱的？贡菜。贡菜到底是什么菜啊？它生前长什么样子啊？莴笋。这是笋。最后一口，最后一口。真买菜让我吃的，卷子。那好了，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结束了，不要忘记给我点个赞呐！刷到这个视频的人惨喽！这是我最近1个月内吃到过最好吃的东西。Hello， 大家好，这里会爆吗？会。那我就小声点啊。今天我们吃网上爆火的冷吃红油毛肚，还有一个无骨鸡爪。我们再搞一个椰奶木瓜啊，这叫木瓜撞奶。还准备了龙虾串，给它放到这个里头。这个红油毛肚最近好火呀，你们吃了吗？没吃的我给你们吃啊，我就是嘴替。为啥吹一下？我要了命了。绝了！这是我最近1个月内吃到过最好吃的东西，又脆又香，还有那个芝麻香。你们近期吃到过最好吃的东西，让你念念不忘的是什么？第一口王我先吃，第二口王我吃吧。啊！怎么那么好吃啊？真的很好吃，好好吃啊！吃毛肚应该不会长胖吧？毛肚的热量是多少？马上夏天了，我感觉这种无骨鸡爪也很爽，很肥，全部都是吃骨的，一口一个。今天这一餐每一个都好吃，是嗷嗷好吃。狗子成功了。看这个鸡爪，它是保留了它鸡脚筋来的。这个好整齐，肯定不是老太太啃的了。是，只有老太太才能啃那么干净，你不能吃，你只能吃我啃的，那专一。我就感觉这2个啊，等夏天了，如果人少，你就搞小份一点，再搞小饮料，再看个电视，哇，夏日必备。再吃个小龙虾吧。这小龙虾也好吃，有些黄啊。怎么啦？妈呀，给狗子急的都要开口说话了，宝贝，你别吓我啊！吃个根儿吧，这健康，宝贝。这一定要比我厚，等下诅咒我自己。好吃，这盘给你吃。好嘞。再来一口毛肚。毛肚是说面感觉。你们现在在哪里啊？你们现在是几点钟刷到这个视频的？刷到这个视频的人惨喽！这一期的声音绝了，你们肯定会嗷嗷流口水。不行，怼不动了，家人们，是我吃前面2口是不是吃太大口了？它不能着急炫，它要慢慢炫。你还吃啥了？你捡什么东西吃了？他只是流口水，有点想吃。不能吃，吃到后面有点烧胃了，家人们。完美。那好了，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结束了，不要忘记给我点个赞哦。你们还想看我吃什么？可以扣在公屏上，我回头吃给你们看。